你有没有这样的困惑？做了支气管激发试验，结果明明是阴性，医生却说你可能是哮喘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难道结果会骗人吗？既然是阴性也能确诊，那我花钱去做检查有什么意义？其实哮喘的诊断远远没有表面那么简单，背后藏着不少医学智慧。我们就来详细的聊聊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老话经常说，咳嗽喘息要当心，但哮喘可不像感冒发烧那样容易又简单的确诊。我们都知道是不是哮喘，做一个激发实验就知道了。支气管激发实验是监测你气管平滑肌对刺激反应的核心检查。它的原理是通过吸入乙酰甲胆碱、组胺等直接刺激物，或者运动高渗盐水等间接来刺激，观察你的气道是否会出现过度的收缩，比如 FEV1 下降大于20%为阳性。如果试验结果为阳性，就提示气道高反应性，通常支持哮喘。但是如果是阴性，是不是就一定不是哮喘？答案也没有那么绝对。它的关键在于，哮喘是一种复杂多变的疾病，气道高反应性只是哮喘的一个特征，它可能会因为很多因素隐藏起来。比如说，检查前没有严格停用相关的药物，像吸入糖皮质激素需要停药至少48个小时，长效贝塔尔受体激溶剂需要停药2天左右，短效贝塔尔受体激溶剂停药6到8个小时，抗组胺的药物可能停数天。如果你用了没有停，可能会导致结果阴性。有些朋友可能属于非典型哮喘，比如咳嗽变异性哮喘、运动诱发性支气管收缩，或者以胸闷、气短为主的非典型哮喘。这一类哮喘的气道反应可能没有那么明显，支气管激发实验阴性的概率也更高。但是医生会根据你的病史比如有没有老是咳嗽、夜间喘息、接触过敏源之后的症状有没有加重，来判断你是不是哮喘。所以支气管激发实验阴性也可能掩盖哮喘的真相。那么支气管激发实验结果是阴性，我是不是随便就吃点止咳药、感冒药就可以了？答案肯定是否定的。如果因为阴性结果就掉以轻心，忽视了反复咳嗽、胸闷或者气短，可能会延误治疗。长期不控制哮喘，可能会导致气道慢性炎症，甚至发展为更严重的肺功能损伤。这就像是一个反复拉扯的橡皮筋，弹性越来越差，想恢复到原来的状态就很难。所以哮喘诊断不能只靠一项检查，医生就会像侦探一样，结合你的症状、病史和其他的检查结果，甚至治疗效果来综合判断。比如有的时候医生会让你试用，也就是把药告一下，看有没有效果。如果症状明显，说明你就是哮喘。最后，很多朋友一听哮喘就很紧张，觉得这是一个不治之症。其实现代医学对哮喘的治疗是非常有效的，通过规范治疗，大多数是可以走上正常的生活。关键是早发现、规范治疗，避免头痛医头、脚痛医脚。我一直强调，健康管理不仅是靠医生和药物，更主要靠患者自己。如果有反复咳嗽、气短、胸闷，尤其是在夜间或者清晨加重，不要着急自我诊断为感冒或者过敏，赶快找医生评估一下，记录你自己的症状，一定要避免接触过敏源，按照医生的意见来用药，这是对自己健康的最大投资。哮喘的控制不能只靠药物，健康的生活方式也很重要。比如说，保持室内的空气清新，避免二手烟、花粉、宠物皮屑、霉菌等接触因素。适当的有氧运动之前，可以按照医生的意见使用短效贝塔尔受体激溶剂，比如沙利安醇，可以预防哮喘的发作。这些都可以让你的气道更强壮。就像穷养身体，富养精神，真正守护健康的是我们日复一日的坚持。我是吴寿全医生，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的健康知识。